来，嘉宾当中所有的女孩啊，四个女孩，喜欢魔术师的请举手。就一位啊，没想到60后胃口这么重。来，配方来说一下为什么你喜欢魔术师。 每次都会有惊喜啊，然后你每天都像在过年啊，过节日啊，一般惊喜多了之后，差不多就是惊吓了。哦，我觉得魔术师还是不太靠谱吧。对于平淡而简单的婚姻生活而言，其实是不太合适的，只适合配方姐姐这种不断恋爱的女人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谈一谈呢，我不反对，但是结婚这事儿，我觉得还是算了吧。魔术师都需要观众。 往往是美女观众那种尖叫声，然后男生很潇洒的说出下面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好了，你的那位爱人现在又准备好了，他想给我们什么样的惊喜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2008年，与韩萍萍初次相遇。 周杰明一见倾心，可是当时的萍萍正在恋爱，所以周杰明将这份爱情深藏在了心底。人生有时候仿佛魔术一样，5年后他们再次相遇，周杰明终于向已是单身的萍萍深情表白。今天来到告白现场的魔术师周杰明，将会给女友萍萍带来怎样的惊喜呢？ 保护你，用我的一辈子来珍惜你，嫁给我吧。
也谢谢大家在这里见证了我的求婚仪式，谢谢。但是我建议更多的男生除了要用鲜花和浪漫之外，还要用自己最真实的。什么样的求婚现场不重要，有多少玫瑰花瓣不重要，有多浪漫不重要，在生活当中携手能走多远最重要。一定会的。所以我再求一次，当着大家的面我发誓一生一世爱他，安平平。因为我们这种感情真的来之不易，我们等了6年。如果真是一辈子的感情，等10年也不晚。是的，因为你爱他，你就是时时刻刻都在爱着。希望你能够践行你的诺言。一定会。啊，来。好，谢谢，谢谢主任，谢谢大家，祝福你们，请回。